姐帮我看了一下。哎，你怎么在这里脱衣服嘞？你看这里到处都是人，多不好雅观呐！哎呀，管不了那么多啦，大姐，你结婚没有啊？我当然结婚了，怎么了？所以嘛，你结婚了，我跟你讲，你老公肯定不爱你，爱你的话怎么会让你穿成这种出门嘞？我这穿的怎么了？不好看啊？比你这个好看多了嘛，你看你自己那么大个肚子，哎呀，好意思说人家嘞？嗨，不要拍。所以我跟你讲啊，你老公那个人不行，不像我老公爱吃醋，我要是穿的太好看太显瘦，他根本不让我出门的。那对你老公太小气了吧？找老公啊，还是要找小气一点的，起码呀，他在乎你啊，对不对？那你多没自由啊！哎，我走了。哎，你衣服穿好了，美女。哎，真的。姐，哎呦，你干嘛呀？火急火燎的！我衣服穿反了，你怎么不提醒我嘞？我叫你呢，刚刚你自己没有听到。哎呀，真的是搞得我跑出去好远了。人家搞卫生那个大叔他说，美女，你衣服穿反了，怎么跑那么快？还好你发现了，不然你这样子去啊，人家都笑你呢。可不是吗？还不是怪你不提醒我。我觉得你一点都不讲道理，这个。哎，我天哪，你刚刚不是那么大个肚子吗？哎。怎么不见呢？你在吼什么？你要看我给你看吗？别动手动脚啊！那这个肚子不还在这儿吗？天哪，我都195斤了，今天这个裤子穿着可显瘦了。下高腰的全都绑起来。呀，这个裤子是挺不错的，料子也冰冰凉凉的，夏天穿也不会热。那你看我哈，也是肚子很大，腿很粗，本来就是喜欢穿裤子，可是又不敢尝试。这个我能穿吗？能穿，我一开始就注意到你了，早就想跟你说了。那我跟你讲，你手机呢？哦，在这里，给我。那你点这个头像，那他们在直播呢。这条裤子啊才59.9元，还有好多上衣都可以配在一起呢。也真好，真不错，才这么便宜哦。对呀、啊、谢谢你啊，你自己去买吧啊。嗯，好。